好呀，既然说到女朋友是吧？碰巧，我女朋友今天也正好在现场。谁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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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我，我，我女朋友就在这儿。 今天是水逆吗？不放过一次机会整我。林太墨没见到，还这么狼狈离开，这个男人是魔鬼吗？你是在说我吗，小哭包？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 从小遇见了委屈，就喜欢往高处逃。这么多年过去了，你还是那么好猜。是，你袁总通透人心。那你猜猜看，我现在想干嘛？你找了一个演技那么拙劣的演员，恰好他又是你朋友，而我又当众羞辱了他。你现在一定想破口大骂，但是呢，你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没关系，想骂就骂吧。 恭喜你，你猜错了，你根本不值得让我生气。说吧，为什么把我赶出 MH？哎，注意你的措辞，你就从来没有进过 MH。我的面试成绩绝对有资格进入公司，而且据我了解，近五年来 MH 从来没有在中面淘汰人的先例。恭喜你啊，江小姐。 你就是这个先例，荣幸吗？凑近了看，你真的太像一个混蛋了。让你再看仔细一点，有这么帅的混蛋吗？我一定会进入 M H，你一定进不来。啊、元帅，羊急了也是会咬人的。 你咬呀，你来呀，你咬我呀，往这儿咬！我不让你进 MH，那是为了你好，你就当买个教训，不亏。哼，什么为我好？什么教训、啊？我的人生到目前为止最惨痛的教训，就是相信你。谁想到这么多年过去，居然又让我遇见。 你应该知道，在投行这个圈子里，女性的比例不超过百分之二十。这份工作所需要的能力、耐力、抗压力，是很多男性都达不到的，更何况你。你是一个连眼泪都会过敏的人。 你凭什么用自己的判断把我排除在那百分之二十之外？凭什么别人可以我不行？不管你这次说什么，我都不会再躲了。我告诉你，袁帅，我一定要进 MH。 干什么？不要！别动！跟我回去。你要是哭了，我可没空送你去医院。别闹！放开我，元帅！你放开我，元帅！放开我！别闹！元帅，你放开我！ 这牌我告他侵犯隐私。走，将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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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他是严重的先天性眼泪过敏症，需要立刻用低分子右糖苷加入百分之五到百分之十的葡萄糖液做静脉注射。哎，你还挺了解、啊，我是他朋友。不好意思，家属不许进去。 没事，昨天晚上是你送我来医院的吗？不是你叫我来的吗？我？天哪！你不会是被我气失忆了吧？我认识你七年都没见你哭过，你直接说你眼泪过敏，我都不相信。嗯、啊，都怪我出了馊主意。哎呦，我没怪你、啊，哭也不是因为你。啊？那是因为什么？因为。 算了，就是一次意外，放心吧，你姐妹我这辈子还没有过不去的坎，这次也一样。嗯，哦对，那你先把药吃吧，我给你倒水。嗯 啊！君君，我记得这个好像是你吧？这好像是你的发卡。 去办这什么啊？这么狼狈，<这>一张正脸都没有，被保护的也太好了吧？聊、嗯、什么呢？哎，苏助理，你昨天不是陪袁总去 B U I 酒会了吗？有没有看到什么？不是，我一到酒会就被老袁拉去跟各种公司没关系打交道了呀。你跟袁总关系这么好，知道他有个神秘女友吗、啊？他昨天自己都承认了，对吧？女朋友啊。嗯 不是，这连脸都看不见，就戴个发卡，这能认出什么呀？哎，连你都不知道，看来我们袁总把这小女友藏的是够深的了。哎，你们太八卦了啊！都那么喜欢当狗仔，不如尽快腾位子吧。立刻删掉所有照片，不要让我在公司再听到这些乱七八糟的八卦。站着干嘛？ 事你也不跟我分享分享，我还是听他们八卦才知道的。哟，眼角含春，眉梢带喜，看来你这万年老铁树要开花了啊！哟，这就是那铁花吧？都看了一天了，在看的眼里拔不出来。 你要实在喜欢人家呀，就把人家给招回来。毕竟咱们 M H 也不缺这么一个位置。近水楼台先得月。我看你是工作严重不饱和了吧？行呀，既然你这么闲，把这些资料全部重新复核一遍。不是老大，我才刚整理完一遍，学会顶嘴了是吗？去。 近水楼台先得月。袁扒皮，你的衣服洗过了。 干净了，仔细谨慎是我们这个行业最基本的素养。脸怎么了？明知故问。站住！我有话跟你说。看到了吗？终止并购了。我那天是唯一一个答对的人，你凭什么淘汰我、啊？ 我就知道你要来跟我说这事儿，什么意思啊？你确实回答正确，但那只是暂时的。终止并购，大家只会觉得马玉科是为了买空套现拉抬股价，但其实呢，并不是。他这么做，只是为了多拿一个董事会席位，外加管理阶层决定的表述权，懂了吗？有一句话你一定要背下来。 不要相信自己，但一定要相信我。嗯嗯、你不适合 m 去，不可能。这么有自信？好呀，那我再给你一个测试，如果你能完成，我就让你进 m 去。好啊。 你是魔鬼吗？什么烂考核！不好意思，啊，我可以再试一下这件吗？谢谢。你果然完成不了任务。啊。任务过半，为什么不试了？ 你一连试了七件衣服，但是完全没有要买的意思。柜姐不给你好脸色看也是肯定的。可是你呢？你就像是中了枪一样的尴尬，结果却是落荒而逃。你这算什么测试？你就是耍我玩。从这个测试就可以看出来，你是一个内心极其敏感、承受能力极差的人。我说过了。 投行就像战场一样，你，你不行。但是将军，虽然你智商不够，你还算是一个做事缜密的人。我觉得吧，或许咨询行业更适合你。其实，我早就为你做好了准备。威氏咨询公司，国内排名前三的咨询公司。 一个总监助理的位置，年薪不低于三十万，而且升职空间很高。不用感谢我，我是不会放弃的，我一定会进 red match。我也说了，你一定进不来。别的女孩子遇见伤心的事情，哭一哭也就算了，可是你呢？ 你是一个连眼泪都流不起的人。我希望你以后可以学会尊重别人。我希望你以后可以不要那么软弱。我没有办法原谅你，我们以后不要再联系，不要再见面。将军，是不是在你心中，我一直就是个坏蛋？对啊，我终于看清了你的本质。 好，你以后也不要那么善良。如果有人泼你冷水，你就泼回去；有人给你下绊子，你就加倍奉还。你要学会自己保护自己，你明白吗？你可拉倒吧，我才没你那么狠。你跟别的女孩不一样，别的女孩可以用哭来解决问题，可是你，你是一个连流泪都会过敏的人。 你才是那个给我制造眼泪的凶手，我再也不想见到。